会记得旧年我伫咧登台的时，无意中煞来甲阿飞仔小姐熟识。虽然伊讲话大字，也毋过我感觉伊真古锥，所以我抱着12万分的热情，一直想要对伊表示。可惜袂前讲就先大心肺，只有目睭金金来看着伊离开。才暗暗在后面讲一句：阿飞啊，互我爱一摆好唔？心爱的阿飞小姐实在真古锥，虽然是大字，毋过袂结开。若听见伊的声音，中袂烧酒醉。若是要甲伊讲话，就要大心肺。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！心爱的阿飞小姐，害我大心肺。自看见阿飞小姐，我就真介意。我想要对伊求爱，毋敢来表示，因为我恐惊伊会对我发脾气，所以我对着镜头叫伊的名字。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！心爱的阿飞小姐，我是真爱你。有一位阿飞小姐，予我来梦见。手牵手甲我散步，摇来摇去，我也是真正予伊请伊啉牛奶。忽然间目睭白金煞来找无伊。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！心爱的阿飞小姐，予我找无伊。心爱的阿飞小姐，予我真介意。心爱的阿飞小姐，予我真介意。若听见伊的声音，强要烧酒醉。若想要甲伊讲话，强要大心肺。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，阿飞啊！心爱的阿飞小姐，害我大心肺。自从甲伊离开了后，我迷日拢是思念伊。对，即摆若是搁再互我甲伊见面，我绝对要提出勇气，对伊表示我爱伊啦。